嘉文啊，妈，啊，你不去便宜看张正浩，水果姐姐才去啦。啊，铁哥哈，我倒来邀，我甲饲得好。唔免啦，我已经甲骗到困啦。啊，这几天哦，因为天气变化，铁哥家就歹出，你连过来就忝的嘛，困无够。你看要去添一罐了无？我不要紧啦，绝对是你啦。啊，厝里病院安尼双头赶，你顶多较忝嘞。我今仔日哦，免去病院啊。你唔免去病院？嗯。啊，你唔是讲看护间会请假？哎，啊，敢咪是张正浩精神，唔免人照顾是？唔是，是有人哦要替我轮流照顾伊，所以我今仔免过去。新人这样好心嘛？我知啊。你是讲迄个李建华？啊，不过有多一个我知。你叫李建华去照顾张正浩，哎，敢知伊新闻？伊知啊，我拢甲伊讲，而且正好有啥物好温暖的。伊知影张正浩新婚，啊，佮愿意替你去照顾伊哦。我原本听阵讲吼，伊知影以后得对我死心吗？结果哪会知影伊佮主动提出讲要去照顾张正浩？你看这样是毋是奇怪？哦，你佮笑出来呢？你讲认为讲这李建华吼真土的，啊，毋过真侪代志一旦看出来，伊这人心机足重。妈，你莫安尼想啦。我认为这李建华，伊毋是遮尔有心机的人，而且伊本性真善良，伊哦无你想的遮尔歹啦。心机也无够重吼，想会出这款的步数啦。哦，这李建华真正是有够厉害呢。伊想讲吼，要利用这机会，啊，让你感动着，啊，你较去接受伊。哦，你家己都要较小心呢。你安尼讲起来哦。我确实真正有去予感动着，所以我才会答应伊的提议。而且我嘛想要看卖啊，伊讲的真心会当坚持到啥物时阵？啊，你是考虑要接受伊是吗？无啊。啊，你无想要甲伊当作是查甫朋友，是安怎？你要考验伊啊？妈，这毋是考验，我只是认为讲哦，我应该忠心实在即个人，莫有任何的偏见。啊，其他的代志，都予伊顺其自然，免想伤济。通啦，你若是安尼想吼，你最后要牵得行。哎呦妈，这样你得真正想伤济啊！哇，这哪有这尼有魅力？啊，不是李奥纳多啦。这种代志免去提起，万一嘉文若真正动心，这是外在追求，安尼就害啊。妈，你安尼敢袂想小题大做啊？二姐甲李建华八字还没有一撇，两个人根本还袂开始交往，你都一拢出来谈判，安尼实在足尴尬的呢。我感觉这么尴尬啊，啊，总是比以后约会搁较好啊。假设阮嘉文若继续还没交往，啊，一直都袂赴啊。啊，不过二姐都无迄意思啊。啊，问题是李建华唔放啊，我看会出啦。因以后是不是会斗阵？迄条关键在李建华，伊若是继续安尼高高顶吼，嘉文早晚会使落去啦。我想二姐有伊家己的想法，她虽然真正下感情啊，咱嘛敢来当尊重伊。我就是惊讲伊惊到迄天啊，咱这样都要靠近李建华离开，啊，咱嘉文吼都袂这想法，啊，以后甲李建华都无牵连啦。啊，唔过好啊啦，你们靠近我，我已经决定啊。好，那你怕什么？那靠靠李建华离开，为着嘉文好，我只好做歹人啊，讲歹听话啊。啊，只要李建华离开就好啊。啊，不过看迄李建华就蛮皮的，万一赶袂走嘞？卡说若赶袂走，我就用我这老面甲哀求。啊，嘉文不是讲伊本性真善良，我看伊是不是当忍心和我这老大人甲求嘞？我呢？阿姆，三妹，阿姆，你今日特别约我来这，是有啥物贵事是吗？你先说啦。啊，三妹，恁二姐哪会无来这做恁咖啡啊？今日重点不是恁咖啡啦，安尼啦，我就莫安尼等阮世界啦，我直接讲个清楚，我希望你以后莫搁再来找嘉文。
是，是叫阮请阿姆来到公家的话声。唔是啦，这是我的意思。阿姆，歹势啊，顶边吼，我若有做啥唔对的代志，我甲你回信咧。阿请阿姆，过好一个机会。我唔是为着顶边代志咧生气啦。阿是顶顶边。嘛唔是。 是，叮叮叮叮叮，拢唔是啦。奇怪，我最近敢有做啥唔对代志？无紧，若唔你生气哦，就拢是我唔对啦。歹势，你甲我讲，我一定随改。你先坐落来。我唔是咧讲生笑啦。以后你若是搁叫嚣阮家文，我就禁止恁两个见面。 阿姆，我真尊重嘉文呢。啊，是伊讲我会当出现伫伊面头前，我才会出现甲伊见面的啦。我绝对无交了伊哦。非得我不准你阁继续叫伊啦。我无留伊啊，我即马哦，敢若是点点的伫伊身躯边甲关心嘛。唉，我知影爱情种代志是无法度勉强的。我一定等到有一天，嘉文伊心甘情愿接受我。 你哪会讲袂顺声啊？阿姆，你讲的我拢听有，你放心啦。阮妈的意思是无希望阮二姐甲你做伙啦。是啦，你也袂少岁啊，赶紧找一个人结婚啦，阿莫甲时间吼浪费伫阮嘉文的身上啦。阿姆，敢讲吼？ 你着遮尔啊气嫌我，伫你的心目中，我敢条件真正遮歹，啊配嘉文袂得过。无毋对，我知影。所以自今仔日开始，我一定拍拼，拍拼哦做配嘉文会得过的查某囝啦。嘿，你毋免拍拼，算我救你好无？我一直做妈妈的身份。 我拜托你，你可怜我，我承认啦，我对你有偏见，你真正无适合阮嘉文啦。嗯，我知影我过去有淡薄仔费力啦，啊，不过从来毋捌做过伤天害理的代志，我一定拍拼，好好做人，绝对袂互恁闹开，你放心。我对你的偏见。 毋是讲你做偌济歹代志，迄是因为你的身份，你的背景伤过危险。无人知影，阮翁即几十年来做警察，我安尼提心吊胆伫过日子，常常都三更半暝接到电话，我就赶去病院。我才知影讲，伊是咧掠歹人来受伤的，有时连性命都要无去。所以到即马。 三更半暝，但是听到电话声，就算讲是卡唔着电话，我的心肝内赶快惊吓。这种心情，你敢会了解？啊你嘞，卡到乌白两道，一日到暗无性命危险，警察都这样危险吗？啊你这佚佗人，万一人敢唔小心，万一有一天你若出代志，阮家人是要安怎？ 我无爱伊过着迄种提心吊胆的日子，我无爱伊甲我共款。阿姆，歹势啦，之前吼，我拢无想到阿姆的心情，即摆我会当体会啊。啊，我想过自私，我为着即点毋甘回失个啦。原本我叫阮妈莫管即件代志，啊，毋过我即摆总算知影。 这是阮妈伊的心情，阮妈讲的嘛是伊的心内话。伊若是真正有心，就应该替替放下你佚佗人的身份，甲过去佚佗哩。其实关系到这点，我有甲嘉文讲过啊。也毋过，我今仔也无法度回答案。我真正无法度，甲心肝放遮尔啊凶，啊放阮遐哦，缀我十几年的兄弟啊无爱管，啊去过我的日子啊。 我当然嘛知影恁这佚佗人是咧想什么戏。
恁总是甲兄弟争议，看比比什么还搁重要。安尼对我二姐确实不公平啊！我知，我拜托你，你放手给我，你家己想看卖，恁这七头人，伫上凄惨、上危险的时阵，你敢嘛希望讲嘉文过甲你同款日子？我当然是无希望啦。阿兰呢？你敢会当保证以后袂发生这款代志？若无，你就莫害我的查囡，你放伊一条生路好不好？